那天晚上，皇上依旧未来。可是明夜知道，千雪师父走了，婉儿也走了，国政的事情也没有着急到火烧眉睫的时候。皇上不来敏康院，明夜怒了。既然他不来，那自己就过去。皇上并未就寝，而是穿着礼衣，坐在床上发呆。这皮肤病来的真是蹊跷，随着远月而来，随着远月而去。皇上，你放心吧，这隐疾一定会治好的。他越长越大，朕就怕明夜见到朕会吓出病来。皇上，敏康皇后也是巾帼英雄，兴许吓不着他呢，不如试试，也免得皇上整日为此事忧心如焚。今夜是十五月圆之夜，他这皮肤以可见的速度变化为冰冷的蛇鳞，他的体内有种怪异的力量在四肢百骸里横冲直撞着，让他感到十分的难受。元宝，你去外面守着，别放任何人进来，朕的秘密不能让任何人知晓。皇上，小的认为皇后娘娘与皇上情比金坚，她若是知道皇上的隐疾后未必会吓着，只会心疼你，就像小人一样，一点都不觉得吓人啊。不，不能让她知道。元宝担忧地望着皇上，他知道皇上自从得了这怪病以后，便总觉得自己是一个怪物，他不想让皇后娘娘发现他的隐疾，不过是担心皇后娘娘不能够接纳他罢了。元宝感到心痛不已。小的这就去外面守着，绝不让任何人进来。